在这广大的世界中，至今仍存在着许多人类尚未发现的神秘生物，他们被称为未确认生物 （Unidentified Mysterious Animal， 简称 UMA）。探索未知，追求真理。欢迎来到今天的 UMA 档案，各位朋友好，我是调查员 Jester。海洋在人类眼里一直都是非常神秘的存在，同样的，人们也对它充满好奇。地球上有超出 70% 的面积是属于海洋。而随着科技的不断发展，人们对海洋的探索也在不断加深，但依然是无法窥测到海洋的全貌，甚至还差得很远。深海里海怪的传闻自古以来就非常多，一般民众的目击说法不足为奇。那么，如果是军方的遭遇呢？或许可信度稍微比较高一些了吧。今天来介绍的是世界各国军方遇到的三起海怪袭击事件。斯坦因号是美国海军的一艘诺克斯级护航驱逐舰，是以第一位荣获美军最高荣誉勋章的海军陆战队队员 Tony Stein 的名字为命名。从1976年服役开始，一直到1992年出役，在这22年里，斯坦因号除了完成无数的任务以外，1978年这艘驱逐舰还曾经遇过深海里无法解释的事件。1978年那一年，斯坦因号在太平洋上墨西哥的阿卡普克和厄瓜多之间进行任务时，突然间遇到了巨大的不明生物在船的附近干扰。斯坦因号上的声纳系统及可视水底望远镜无论怎样都无法捕捉到这只巨型生物的影子，而且过程中声纳系统有了损坏。于是舰长要求斯坦因号返回加州的港口。到达港口后，维修人员也登舰来检查相关的损坏。维修人员在斯坦因号上声纳系统的半球形外壳的橡胶涂层表面上发现有被切割及划伤等痕迹，这些切割的伤痕还不浅，总共约有 8% 的面积受到损伤，其中在一道伤痕深处发现有个大倒钩，这个倒钩跟鱿鱼吸盘中的倒钩非常像，但却大了5倍以上。于是把这倒钩送去了实验室分析，结果不意外，的确是属于鱿鱼吸盘上的倒钩。据推测，这个生物的大小应该超过45公尺长，比我们已知的鱿鱼大小还大了好几倍。也就是说，斯坦因号很可能是遭受到了目前尚未发现的超巨型未知鱿鱼的袭击。距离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还有半年多的时候，在苏格兰附近的爱尔兰海域发生了战争史上一件非常离奇的敌舰投降案。1918年4月，英国巡逻舰波斯举号发现德国潜水艇 UB85 号在大白天之下漂浮在海面上，而且更令人吃惊的是，在舰上的德军船员竟然完全没有做出任何抵抗，直接投降被俘虏。当英国军队小心翼翼上船询问德军时， UB85 号的舰长脸色惊恐，告诉波斯举号的军官，他们宁愿被俘虏，也不愿再次遭遇海怪的袭击。UB85 号的舰长在未受任何胁迫的情况下讲了以下的经历。他说，潜水艇那天晚上浮出水面，准备做例行性的检查和维修。由于夜色渐深，大多数 UB85 号的船员都已入睡，只有少数的军官及值班人员仍然保持清醒。突然间，潜艇的右边受到一阵猛烈的撞击，船上每一个人都被强烈震动吓醒了。正当以为潜水艇撞上暗礁的时候，有士兵报告，一只类似章鱼的巨大不明生物吸附在潜艇的尾部，想要将潜艇拖入海中。由于前部舱室的舱盖没有锁紧，所以海水很有可能会灌进潜艇里。于是舰长命令船员向这个生物射击。在经过一段时间的猛烈攻击后，这个海怪才拖着遍布弹孔的身体重新遁入漆黑的深海中。但是它巨大的力量对潜艇也产生了破坏，使得 UB85 号无法再行下潜，最终只能在海上漂浮，任人宰割。这件事情也得到其他 UB85 上的军人证实。由于潜艇无法再使用了，所以英国波斯举号将这艘德国潜艇沉入海底。但是官方的航海日志并没有记录这次海怪事件。近一个世纪过去了，故事一直在流传。当时的目击者几乎都离开了人世了，只剩下在大海深处的 UB85 号潜水艇默默地躺在爱尔兰海底。1941年12月7日清晨，日本突然偷袭美国珍珠港。偷袭珍珠港后，太平洋战争也随即爆发，也就是在这场战争之中出现了一个未解之谜，而且他在太平洋的许多未解之谜中占有自己的一席之地。一艘二战的日本侦察船正在执行一件夜间任务期间，发生了一件令全体船员都感到惊吓并且难以解释的怪事。
据船员描述，当侦察船在海洋中正常行驶时，突然感觉船体似乎被什么东西用力撞击，然后船身开始摇晃颠簸，海水在船边爆发出汹涌的惊涛骇浪。其他赶来的船员看到海中有一只灰色的庞大身躯生物，大约40多公尺长，下方腹部是白色的，有突出的像是长刺的背脊，另外还长着很像短吻鳄的那种头。这只生物撞击一下船身后离开，然后又盘旋一圈绕了回来，再撞击一下，它刚好袭击到船上的重要部位，并造成了船体大幅向右倾斜。同时惊吓恐慌的船员们猛力开火，最终将这不明的巨大生物送回了深海里。由于他们的船遭受到太多的破坏，于是最后只能被迫放弃任务，返回基地修理船只。后来有人说它是鲸鱼，但是那像刺一样的背鳍和短吻鳄一样的头部显然不符合是鲸鱼的说法，那只海怪至今仍然是个未解之谜。以上三起案件，前两则会让人联想到的生物应该就属巨型的头足类生物，像是鱿鱼或是章鱼，在海怪克拉肯那集有介绍过。至于第三则，就有点像是已灭绝的大型海鳄或苍龙等，这个则跟之前 U28 生物那集的主角十分雷同。不过当然由于年代久远，没有留下具体的证据，或许在地球深海里的深深海沟中还蛰伏着巨型的未知生物。人类对于头顶上月球的了解甚至比我们同属地球的海洋还要多一些，期待未来能够探索到更多海洋的秘密。我是 Justin， 我们下次见。我是调查员 Justin， 如果喜欢我的频道，请你订阅并开启小铃铛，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我们下次见。